经常梦见你，也不关心奇迹，像一种解释不来的失忆。准备好了吗？我只。别再说安妞安妞哈塞哟，我来自 JB， 靠近 Singapore。先给你买块 cookie， 再引起你的注意，然后顺便问问你现在几点钟，想感受你的呼吸，但没有别的目的。I didn't expect that.